临近春节，家中总会有一些离奇现象，不存在的家人。哎，这家里还是少个人呢。少的人？我们家不是三个人吗？难道我已经……睡眠很好的母亲突然多梦。闺女啊，我昨晚做了一个梦，梦见你给我呀生一对龙凤胎，孙子孙女。妈，我还没结婚呢。哎，你的记忆开始错乱。你自己好好想想吧，你啊，你都快三十了。我都快三十了，我不是才二十二吗？陌生人不断出现在家中。你小时候我还抱过你呢，记得吗？小潘记不记得了？这是谁？这个陌生人是谁？家中的贵重物品突然消失。妈，我柜子里手办怎么少了一个？什么呀？没看到呀？嗯？这个小孩是谁？家人精神出现异常，要命了！哈哈哈哈哈哈！从小就会想象，三舅这个笑话不是说过很多遍了，为什么他们还要笑？最终，你精神崩溃，躲进了家中唯一清静的地方。小潘啊，你三姨夫的表妹来了，快出来打招呼！我在厕所。你不是刚去过吗？怎么又去啊？不臭啊？不臭啊，香喷喷啊！我上京东买回来了精致的妙力洁厕魔力球，悬挂式设计，方便快捷，除菌率高达99%，不仅飘香四溢，以后还不用手刷马桶了。嘿，你看我家小潘就老爱给家里带新玩意儿。小潘，还记得我吗？你小时候我还抱过你呢。能不能记得？他那会儿可小，八个月就。科学无法解释的奇妙现象为何频频发生？请收看即将播出的特别节目《咱老百姓过春节》。